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啊，在这里面呢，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，它里面几乎都是文字型的资料。例如说，这边就算是居住的乡市镇，虽然它是一个数字，我们来去看一下，这是什么数字呢？这是什么？年龄层。像年龄层55到59，好，55到59，然后在这个地方有一个什么？刚刚看到通报日，好。还有这个，这个是什么？走外走，那是地理咨询。这个叫纬，经经度，这是经度，这个是什么？纬纬度。度。好，有了经度跟纬度，我们是不是就可以画出来一个位置？好，一个位置。好，经度跟纬度。那接下来呢？它实际的数字啊，有看到啊，这个确定病例数一。好，然后这个是数字，这也是数字啦。可是你觉不觉得，应该没什么很大的作用。好，那通常拿到这些的资料，拿到这些的资料呢，我们来去看一下，最后是不是有一个确定病例数？所以我们就透过这个确定病例数，然后先来算一下各县市好了，居住县市。所以怎么做呢？好，第一件事情，不对，我应该这么说。当你拿到这样资料的时候呢，你要怎么分析？你要去想你的老板希望关心的是什么？那这时候想的老板应该是因为他是全国的资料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当就是假设你去想你的老板是总统，他想要看什么？一定就是什么？各县市登革热的病例数。所以我们就先点什么？居住现实。居住县市，那我只想用资料表，资料表，所以我就点资料表，然后感染的病例数。可是这样没感觉啊，所以改成什么？折线图好了，折线图。请问一下，请问一下，如果你今天是那个老板疾病管制局的那个局长还是署长，反正我的意思说，他现在会问你什么事情？那现在应该会问说，哎，你看一下哦，这个地方，这个叫做高雄市，高雄市，台南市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还蛮高的，接下来第三高是什么？屏东县，对不对？有看到这件事情，所以呢，他可能就会想说，那各年的表现又是怎么样？各年的话，我们可能看这个发病通报日好了，通报日就总要有一个日期的时间，跟什么确定病例数。好，看到这个，你又会想要问什么事情？有没有发现到一件事情？就是说，在2013年只有800多例，2014年15000例，2015年43000例，是不是多了快2倍的数值？对吧？光这两张报表，请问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再继续往下分析？好，像例如说，在这个地方。我们理论上就应该做很多的一个报表了，就是像这个是什么？2002年哦，就5000多例，然后2014年15000，2015年43000，算蛮多的。那如果说你今天不把这些事情都这些事件调查清楚，你就直接放下去做预测。你今天我们不是有学过预测吗？好，那我们就直接。这张图的预测，好，预测分析，然后加入，然后做好之后，我就预测依照什么季节性，假设三个点来套用。你有没有发现到2017年是这样子，然后接下来2018年5000例耶，这样子对吗？这样当然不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在这个地方，如果说像2014年。它之所以这么高，是因为气爆。气爆是属于
单一特殊会发生的事，还是常常会发生的事？如果它只有一个单一会发生，你不可以这样子来去做计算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其实应该是要把2014年的这一个数值啊，不能这样算，不能算15000多例，不然算出来平均值，它我又以三期、一期、两期、三期，哇，那它当就估出来可能会这么高。好，所以呢，在这个地方略过最后三个点。套用可以知道我在做什么事哦，所以这边有看到确定病例数91，哦，对，可能要更多，略过更多个点，有看到吗？略过四个点，因为我一定要避开2014、2015，好，这样子来去预测会比较好一点。就是说，你看我这边预测哦，2017年91例，然后2018年，不是91哦，2010，然后2018年是3000，上限是3500。849，预测849。对，应该说是，应该说这边它是2100，这边变850，这边变760，这边变2100，就是它从这过往的资料来去算，就是说好像有一个循环，就是高低低低，然后高高低低。好像类似这样子一个波浪状的一个起伏，好，这是提供给你们参考的咯。但我记得我要请你们稍微知道一下，就是说这个地方哦，我们预测建议不要预测太多起，好，如果没有发生气爆的话，理论上高雄市应该是上限了不起是2000，对不起，应该是大概只有2100左右的一个病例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还想要再分析什么事情呢？因为针对于这个疾病哦，这个疾病我们先不管这个地区啦，各位应该都知道蚊子是有一种特殊的蚊子，它飞不过浊水溪，好，不是台北都没有蚊子哦。不是这样子讲的，是说会登革热的那个影响的蚊子啊，它飞不过浊水溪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看，它好发在几月，所以我们再增加。所以呢，我们把通报日跟什么病例数，那好发在几月是不是也是一个研究的重点？所以我们现在透过这个图示往下延展，往下延展，你有没有发现到一件事情？就是说，这里是不是有八月、九月，这是属于第三季；再来十月、十一月，这是属于第四季。所以呢，几乎好发在每一年的第三季跟第四季，尤其是八月到十二月。接下来你会不会想要再继续去看一下？那三个主要县市是不是如此？因为各位知道主要县市，我们通常都是会先分析主要县市嘛。你分析台北市的登革热，还不如去分析台南、高雄、屏东的登革热。你们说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可能就会调出来，例如说居住县市，它的一个确诊发病数。例如说，我们现在去看一下，这是台南，有看到啊？台南针对这过往的资料里面，我们大概得到一个资讯是，它是不是十月反而下降了？好，接下来高雄，
11月上升 Why? 这就是我们要研究的地方了，可以了解了吗？这就是我们发现问题之后希望去解决的，因为同样都是8月到12月会发生，好，可是呢这边有没有看到9月10月11月，那代表说什么？它有你看到这种情景你会想到什么？持续蔓延吧。我发现你们常态图可能也必须要看一看哦，就是说常态分布各位知道吗？就是假设左偏右偏，像这个一看我不知道啦，因为以我来说它就是一个蔓延性了。蔓延可以懂是什么意思？我相信有些人应该会懂那个登革热蔓延，你觉得好还是不好？当然不好啊。好，那你看哦，台南这边它只有在这个地方产生一个峰值，然后它的一个蔓延性是短的，这样可以了解哦。可是高雄这边是不是它就会有一个蔓延？我刚刚是不是说这就是问题？这就是我们可以发 paper 的地方，了解了吗，董先生？是，这真的是很重要的重点哦。我们还要再继续往下看，可是真的限于时间的关系。好，我很喜欢谈这些东西啦，不晓得各位喜不喜欢谈，因为找到问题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可能就要去解决这些问题，这才是我们大数据分析我们应该要有的一个态度。好了，那登革热的范例我就暂时介绍到这个地方，还要再继续分析下去哦。